我好像记得有一个男孩，他是谁？认得我吗？从上古时候我们就相识了。你是怪物！我们真的要跟着他会遭厄运的。你变身的时候，他再一次证明你就是神主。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我不是什么怪物。不管你去哪儿，你别想把我丢下。飞下来了。玲珑，欢迎来到昭都。当神主真的比爹还重要。如果我真的是元一口中说的神主，我一定可以找出真相的。玲珑，我会保护你们。我的理想可不仅仅是帮元一收复天下的。这里就是平亭啊。平亭安静了这么久，如今人都到齐了。好久不见。要给我一个激动的拥抱。知道老母猪是什么吗？就是他。您报上姓名。银氏银霄。好帅啊。你谁啊？爹，我就是玲珑啊。外面还有这样的人。你有翅膀。月灵族好威风啊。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神主，整个苏川只有我能保护他。带走。但是我从你的眼睛里边看到了愤怒。要不然我娶你吧。什么呢？等这一切过去，我就让玲珑认你做哥哥。啊，那个念光阁的人又来了。还是幻术。有人要杀我们。别担心，我会保护你。不许你伤害元一。玲珑，你后不后悔找到我？后悔。我明知不该把你卷进来，我还是自私的，想同你走这一段路。元一的出现就像是一束光，照进了我生命中。就算所有人都否定我，但我还是很开心能够和你站在一起。玲珑，你永远都会找到我的，真的。不要！我努力的去成为神主，就是想让大家都知道，元一说的是真的。死后的苏川，是你与我的苏川。给我把他拿下！住手！我们把苏川从千年的谎言中拉出来，这种力量会夺走玲珑的。可是你为什么要忘了这些，忘了你？元一，如果我的心可以救他，再见，可以接受元氏的谎言，那是我的荣耀。我叫玲珑，那你叫什么？元一。我叫元一。